艾特大冤种来看这部泰国恐怖片，单反相机完整版，这真是连相机都能被当作谋杀工具。话说三位 IT 界新贵开会有一段时间了，就觉得很累，然后三人各自放松一下。IT 女就去洗手间补妆，突然灯光发生一闪一闪的情况，她觉得有些不安全，而且其中有个隔间的门还莫名其妙被推开，接着她看见镜子里似乎有什么东西一闪一闪的，吓得他惊声尖叫。另一边 IT 西装男乘坐电梯去顶楼，发现电梯有故障，于是就按报警的按钮，而 IT 长袖男的屋内灯光闪个不停，也不知到底发生了什么。三人竟然先后来到天台，面目呆滞。只见先是 IT 女举着手机在天台的边缘自拍，接着两名 IT 男走到 IT 女的身后，然后三人摆好姿势。哇塞，三位 IT 界的新贵就这样去领了盒饭。看完这一段，本片的恐怖氛围营造处于中上水平，尤其是三人跳楼的这一幕，还是令人眼前一亮。一个令人恐怖悲伤的场景，竟然使用那么唯美的镜头表现出来，这个反差之大令人咂舌，这肯定是值得一看的。那么问题来了，三人如此的大好年华，为何要自杀？接下来故事将如何演绎？且听金彩彩娓娓道来。故事要从小帅讲起，他学的是摄影专业，正面临着大学毕业。导师阿杰对小帅的作品不太满意，这下小帅可就无法获得去纽约的奖学金。然而阿杰似乎又很看好小帅，于是就叫他周六到家里来一趟。导师为小帅的论文想一个新的话题，小帅顿时感到了希望。小帅回到教室，小美还在那里等着他，他一直在暗恋着他，可是小帅就是不做正面回应。晚上他们在天台相聚，阿迪是小美的前男友，也是小帅的好友。今晚小帅才得知他们俩下个月要去纽约，因为他们俩被那边的学校录取，他的心里感到一阵阵的难受，也希望自己这次能被阿杰导师推荐，如期毕业拿到奖学金，那样的话他也可以去纽约。周末小帅来到导师的家门口，没想到还有一位漂亮的女秘书阿霞正在等着他。阿霞悄悄告诉小帅，阿杰一般不会让学生到他家里来的，除非这个学生很厉害，希望小帅多努力。阿杰的工作室里有一幅奇怪的画作，小帅感到好奇，就问这是谁画的。阿杰表示这是自己的作品，下月会参加教师展览。两人经过一番交流之后，阿杰觉得小帅作品都不行，就拿出自己的一部单反相机给小帅，让他在接下来的14天内拍出7张人物照片，如果拍好了，阿杰保证会提名小帅获得纽约奖学金。小帅顿时睁大眼睛望着阿杰，这正是他梦寐以求的。随后小帅带着这部单反相机来到体育馆，他们已经预约好为一名残疾人运动员老张拍摄照片，小美一直陪着他。当他把相机聚焦到老张身上时，总感觉镜头有些不对，但是又不能不拍，最后只好等老张休息的时候，开始从各个角度抓拍。当他镜头对准老张眼睛的时候，这下把小帅惊到了，只好换个角度再拍，这下正好拍了个正面，老张的眼睛也是盯着镜头，这张照片肯定是不错的。这台老式相機还需要自己洗照片的，所以小美看見就很奇怪，小帥就告訴他是阿杰老師借給他的。小美開始調情了。你爽眼了吧？งานแดนเราก็ชอบนะแต่เราชอบแดนมากกว่า。阿迪看见了气得直冒烟，随后小帅就回家洗照片去了，而阿迪和小美就来到一家古物店。老板辫子哥介绍一块黑色的石头给阿迪，这块石头可以捕捉灵魂，西方人是用来驱魔的。另外辫子哥还介绍一款手链，号称宽恕之石，这就引起了阿迪的兴趣，于是2块石头都买了下来。回到车上就把手链送给小美，希望能起到作用，可是小美不想要啊，而且告诉他他们之间不可能复合的，他现在喜欢的是小帅。最后在阿迪的恳求之下，小美勉强收进包里。老张训练到很晚，因为他对自己现在的状态很不满意。与此同时，小帅正在洗出今天拍摄老张的照片。渐渐老张觉得体育馆的气氛有点不对头，小帅的照片越来越清晰了，他最后确定使用这张照片，然后挂起来晾干。老张就越发的不对劲，随后老张竟然用奖牌上吊自杀了。隔日，小帅到点要开始拍照了，他走到街上刚好看见一位乞丐正站在路边吃饭，他就随手拍了一张。乞丐低头忙着吃饭，也就没说什么。小帅就来找阿杰，就把昨天下午拍摄的老张照片给他看看，他主要是怕阿杰不欣赏。
阿杰对这张照片很满意，希望小帅继续拍下去。小帅这下心里的一块石头落地，转身赶紧去拍摄新的照片。那这阿杰随手就把照片丢到一边，嘴角露出一丝奸笑。随后小帅来到一家餐馆前，拍摄老板娘兼大厨芳姐。芳姐很乐意配合，还多拍了好几张不同角度的照片。在拍摄最后一张的时候，他发现镜头里还有另外一个女人，一晃就消失了。不过还是把小帅吓到了。在一旁的小美渐渐想起来，她之前见过这部相机，之前是玲姐在用，她死于心脏病。小美觉得奇怪，这部相机怎么又到阿杰手上了？就在这时，小美接到电话，有人通知她老张自杀了。小帅就有些震惊，随后他们上网查询，果真如此。阿迪觉得这件事蹊跷啊，残疾人是不可能做到去横梁上吊死自己的。小美想想也是。晚上芳姐和老公关店后回到家中歇息，芳姐神情开始有些怪异，然后走上2楼。与此同时，小帅做了一个梦，在梦里芳姐拿起一把菜刀走到2楼，直接把老公砍了。而老公在领了盒饭之后，眼睛突然变黑，拿起插在身上的刀飞快地砍了芳姐的脚，随即芳姐顺着楼梯滑下去，等于夫妻俩是前后脚去领了盒饭。这个噩梦把小帅惊醒，他开始觉得这部相机很诡异。隔日小帅来找阿杰问问这部相机是否真的有问题，因为他今天得知芳姐夫妻俩已经身亡，觉得跟这部相机脱不了干系。阿杰认为那些都是无稽之谈，就让小帅对着他拍一张照试试。小帅照做了。另一边，小美找到了玲姐的好友，这才得知玲姐在死前已经得了严重的皮肤病。她还给了小美一台玲姐的笔记本电脑，让小美看看里面有没有线索之类的。而且玲姐生前也是痴迷毕业论文，整天去拍照，这让小美想起了小帅目前的状态，两人十分的相似。接着又得知那部相机也不是玲姐的，这下把小美吓坏了，于是赶紧回去找小帅，必须提醒他才行。随后小帅在阿迪的介绍下来到写字楼，为3位 IT 界的新贵拍摄工作照。看着他们在镜头前不可一世的样子，小帅说着一些莫名其妙的话。ในเมื่อพวกมึงมีทุกอย่างอยู่ในมืออยู่แล้วพวกมึงก็คงไม่ต้องสู้ชีวิตอะไรแล้วเนาะ。阿迪都看傻了。等小美回来给阿迪打电话，到处寻找小帅，都不见踪影。他们俩就先把玲姐的笔记本电脑打开查看，最后他们在电脑里找到了玲姐生前查找到的网页，得知这部相机应该是被诅咒。最后阿迪打电话找到了小帅，得知他正在洗照片，但是没说2句话，信号就丢失了。原来之前小帅故意用那部相机给3人拍摄了合影，他正在洗3人的照片。阿迪和小美这下有些慌了，赶紧去找小帅，然而已经晚了，那3位新贵的照片被洗了出来。阿迪和小美被堵在半路上，急也没用。3位 IT 界新贵开会有一段时间了，就觉得很累，然后3人各自放松一下，于是就发生了片头那一幕。哇塞，3位 IT 界的新贵就这样去领了盒饭。等阿迪和小美赶到时已经迟了，随后他们就找小帅谈那部相机的事情。这时的小帅已经神情怪异，对于他们的提醒毫不在意。小美趁机拿着相机去找阿杰问个清楚，他就质问阿杰，为什么凡是用过这个相机的人都死了，他是怎么得到这部相机的？目前小帅用的这部相机已经让6人死去。阿杰觉得怎么解释都没有用，干脆让他们给自己拍一张吧，于是就走到那幅画前让小美拍摄。然而小美聚焦了镜头后，她看见了诡异的一幕，惊得小美不要的。现在不仅相机有问题，而且就连那幅画都很诡异，吓得小美放下相机就离开了。但问题是其他2人都没有看见了。小帅坚持去拍摄照片，目前还差1个人的照片。随后小帅接到电话，就来医院看望病危的舅舅，医生告诉他们舅舅活不过今晚。小帅看着舅舅这样子，邪念顿生，因为留给他的时间不多了，于是就把相机拿了出来，为舅舅拍一张照片。这时的小帅手上的皮肤开始出现异样，然而当他按下快门的那一瞬间，舅舅提前去领盒饭。这张照片不算数，照旧还差1张照片。晚上小帅回到住处，他看着那些洗出来的照片，他已经受不了，在脑子里仿佛有郑宇下2支军队在那里交战。最后小帅把相机砸得稀烂，昏睡过去。然而第2天早上起来，相机又恢复了原样。无论小帅想用什么方法摆脱它，就是做不到。看到这里，咱们基本可以确定这部相机就是被诅咒了。阿杰利用小帅急于拿到去纽约奖学金的心理，特意指使他这么干。接下来问题来了，为什么小帅也给阿杰拍过照片，反而他没有死去呢？这个诅咒又是如何产生和破解的呢？就在小帅在房间里发躁时，
阿杰的美女秘书阿霞找到这里来，然后拿起相机给他拍了一张。拍完了，阿霞就变成了心狠的阿飘。原来这只是一场梦而已。隔日三人就在商量该怎么办时，小帅突然看见街道上的那名乞丐，他异常的惊讶。他明明记得乞丐是他拍摄的第2张照片，他怎么会没有死？于是他们回到暗房查看照片，终于他们发现，只要相机没有拍摄到对方的眼睛直视的样子，这个被拍摄的人就不会死。难怪那天小帅给阿杰拍照，阿杰故意没看相机，他肯定是知道这一切的。阿迪觉得有必要去那间古物店找辫子男咨询一下，辫子男就把自己知道的告诉他们。ที่เราไม่คาดคิดเสมอมึงไม่เคยได้ยินหรอวะที่สมัยก่อนคนเขาเชื่อกันว่ากล้องแม่งจะกักเก็บวิญญาณเอาไว้มันเป็นเครื่องมือฆ่าคนเพื่อเอาวิญญาณไปบูชาปีศาจ。这下三人惊呆了。接着辫子男算出明天就是地狱之门打开的日子，恶魔肯定还会出来，索小帅的命才会罢休。于是就找出一只手链给小帅，只要戴上了，那样恶魔就不敢碰他。之前他给阿迪的那块黑色石头也是有用的，现在他能做到也就是这些。转眼来到第2天，阿杰和阿霞去参加画展，小帅就趁机捕捉到阿杰正面直视的照片，这还得了？于是恶魔派出之前被杀的那2人的鬼魂去搞定小帅他们，当然他们不可能束手就擒，于是3人就在教学楼里不停的逃窜。没想到连阿霞都出动追击小帅，反正就是一通乱打。在最危急的关头，阿迪身上的那块黑石头起了作用，把他们的魂魄都吸走了。就在这时，阿杰赶来逼问胶卷放在哪里。其实阿杰就在那会搏斗时，他把胶卷悄悄交给了小美，而小美和阿迪就跑回暗房赶紧洗照片。这下阿杰成了第7个献给恶魔的人。3人终于破解了这个诅咒，但是小帅却昏迷不醒，最后还是醒来。影片到此基本结束，我认为本片可看性还是不错的，满分5星我给打分3星半。恐怖氛围的营造在结尾部分达到高潮，但是效果我感觉还不如前面。好在故事的设定足够猎奇，不落入俗套，特效也做得不错，就是时长达到2小时，这个完全可以压缩，不懂导演要拍这么长。好了，谢谢大家的捧场。